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文峰老师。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介绍直流发电机电疏产生之应电式。各位同学，如果想知道直流发电机是如何产生感应电势的，就跟着我们一起学习吧。各位同学，接下来我们来看每一个导体经过一个磁极所需要的时间 delta t 计算。首先，我们要知道每分钟导体通过磁极数会等于 p 乘上 n， 其中 p 是磁极数。n 为每分钟的转速。接下来我们要来知道每秒钟导体通过的磁极数会等于60分之 p 乘上 n。那为什么是除以60呢？因为每一分钟会有60秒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知道 delta t 的计算 ，delta t 会等于 p 分之一乘上 n 分之一，再乘上60，也就是 pn 分之60。接下来我们来探讨正负电刷之间每一路径的串联匝数。每一路径的串联匝数会等于电流路径数 A 分之总匝数，也可以等于 2A 分之总导体数 Z。每个绕组经过一个磁极的磁通变化量 delta phi 会等于 phi 减掉负 phi 等于2 phi。那感应电势的部分，根据法拉第定理，E 等于 n 乘上 delta t 分之 delta phi， 其中 n 我们可以将它以 2a 分之 z 代入，而 delta t 以 pn 分之60代入 ，delta phi 以2 phi 代入，我们就可以将式子整理成 60a 分之 pz 乘上 phi n。接下来，我们可以知道，一个发电机或者是电动机，它在制造的过程当中，它的极数 p， 还有总导体数 z， 还有电流路径数都已经是固定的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再去改变它。所以我们会假设一个常数叫做 k1， 我们会让这个 k1 等于 60a 分之 pz， 那么我们就可以将感应电势的公式改写成 k1 乘上 phi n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实例演练，有一个4级直流发电机，电疏导体有1000根，电流路径为2，磁通为5乘上10的负3次方韦伯。当电疏旋转速度为每分钟1200转时，试求所产生的感应电势为多少？那根据 E 等于 60a 分之 pz 乘上 phi 乘上 n， 我们就可以知道1等于60乘上2， 2就是电流路径 A， 那分之4乘上1000， 4是极数，1000是总导体数，那再乘上5乘上10的负3次方，也就是 phi， 最后再乘上1200，那1200就是每分钟的转速，最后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答案，E 等于200伏特。这样子一来，我们就可以知道直流发电机所产生的电压是200伏特了。学习完这个单元，我想各位同学已经了解到了，直流发电机的感应电势跟磁通量还有磁极数是成正比的哦。各位同学记得吗？